大家好，我是张铎炎老师，我是周信富老师，我们一起开了一门课，教育社会学。请问周老师，这门课会很难吗？不会啊，教育社会学是一门非常有趣的课程。那请问张老师，教育社会学有什么实用价值呢？当然有啊，准备当老师的，即将当老师的，已经当老师的，都应该修教育社会学，尤其是准备投考教师甄试、教育研究所以及高普考的，更应该读教育社会学。那我们一起来选修教育社会学。